我是廖元玉，目前在日阳科技实习，所在的部门是 Scrubber 专案开发组。那这是一个新成立的部门，所研发出来的机台呢，主要是在负责晶圆制成设备中所散发的一些粉尘或是特殊的气体。那我在部门里面呢，主要负责是电路的配盘，然后还有机台的配管以及实验数据的分析。那在日阳实习呢，主管很愿意让我们自己动手做，那做错的时候也不会去责怪我们，并愿意和我们一起讨论问题。那在实习的期间呢，也会遇到就是自己所接触过新的事物，或是从来没有听过的名词。那我会先试着自己找出答案。那如果说真的没有办法解决我自己的疑惑的时候呢，我会询问我的师傅啊或者主管他们，那他们也会非常乐意的跟我们讲解以及讨论。那他们也非常重视我们所提出来的想法以及一些意见，他并不会因为我们是实习生而否定掉我们所有，不否定掉我们一些所有的意见。那所以他是很愿意给我们实习生很大的一个空间。那在场内所运用到的知识并不是单一的，所以建议如果未来的学弟妹们呢想要实习的话呢，也可以在课余时间多多补充自己的知识。那我觉得在实习跟在学校最大的差别在于，学校生活非常的单纯，那所着重的也是在课本上的一些知识。但是校外实习呢，它会有非常多实作的机会。那在这实习里面也会充满了各种的挑战。那对于事情呢，就要有更好应变能力，然后而且要更懂得如何去团队合作，达到我们所定定的一些目标。那对于这次实习的安排呢，不管是在于部门啊、主管或是同事等等的，我都可以让我在这个实习过程中非常的就是适应，然后也觉得非常的舒适。那所以呢，我也非常建议，如果说有学弟妹想要实习的话呢，也可以就是在大四下的时候选择实习，然后可以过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大学生活。